结束了，但你又跟了过来。
你还记得这个纽扣吗？怎么会在你这儿？谢谢你。原来从这么早，你就开始保护我。虽然你骗了我很多事情，但是我相信你对我的感情是真的。大少爷想多了，救你是因为良心不安，与感情无关。倒是你因为一颗纽扣就巴巴地赶过来，也不怕会错意？如果我不赶过来，你会难过吗？就当是我会错意吧。但是只要我不和你在一起，我就会非常难过。我一难过就会想你，我一想到你，我的心就会非常的痛。谢谢你赶过来。您的钥匙。饿了吗？是有点饿了。